每个口味看起来都很好吃，所以我都各点了一个，就直接开吃吧。不饿吗？八度就腰哎。由于我最近真的太爱吃便当了，但是吃太多油腻的便当也不太好，所以我找到一家健康便当，它的口味非常多样化，看起来都很好吃，低卡低油又减脂，所以今天的午餐就决定是便当了，就看看我一个中午可以吃几个便当吧。今天就是便当吃到饱。出发之前，大家可以先帮我影片按个赞，也可以追踪我的 IG 跟 FB 看到更多生活动态哦。走吧。好，我们现在到这家文青旅店啦。它上面是住宿，但它的一楼是一个开放式的咖啡厅，大家都可以来的。里面是有卖咖啡跟卖健康餐盒，所以我们今天就决定在这里吃午餐了。现在真的饿得前胸贴后背，超饿的，赶快进去吧。Let's go。从旅居文旅的门口看见这张 I hear myself， 右边感应门走进去就到啦。好，那我们刚刚去买完他这边的便当啦，因为他每个口味看起来都很好吃，所以我都各点了一个，就直接开吃吧。我第一个先来吃这个日式味噌果香松板猪，水煮蛋就是在，这个地瓜超好吃的，完全不会干柴，而且超甜的。它的花椰菜很水润，很脆，带一点咸度，蛮清爽的。这个是黄色的青椒搭配玉米笋跟杏鲍菇，玉米笋很甜。我们把蔬菜吃掉，就是为了吃这个松板猪。它这个松板猪带有一点果香的香气，口感很弹牙，略有嚼劲，超下饭，搭配这个红藜麦饭一起吃，超赞。再来吃这个印度咖喱鸡肉，来吃一下那个秋葵，这个粘稠的口感。它咖喱里面用的鸡肉非常软嫩，很像鸡腿肉，咖喱酱汁也很不错，是像日式干口咖喱的那种味道，很好吃啦。再来吃这个韩式辣辣鸡丁，闻起来超香的。现在吃一块鸡丁看看，它的鸡肉处理的真的很不错，软嫩不干柴。这个辣酱味道咸香又辣口，带一点茄汁的味道，它的辣度我觉得是微辣。再来吃这个我最爱的泰式打抛猪肉，哇，它那个柠檬的香气很浓啊，这样直接闻就闻到了。
这个打抛猪吃起来不会很辣，酸度跟咸度调配的刚刚好。然后它的猪脚肉是切的比较大块的，所以搭配米饭吃起来很有口感，每一口都超下饭的。你知道人在什么时候会感到害怕吗？睡觉前。害时，因为还是会害怕。我去。它有带一点九层塔淡淡的香气。我再来吃这个香煎鲑鱼健康餐。它的鲑鱼超新鲜的，所以用少油少盐调味就超好吃。它这个鲑鱼口感非常软嫩，带一点鲑鱼原本的油脂，这个油脂咀嚼之后化开，跟米饭融合在一起，特别香。午餐能吃那么多便当，真的好幸福哦！你知道为什么三国时代最后魏国会胜利吗？因为天下第一位。在讲你吗？一次吃三根。这个家常红烧牛腩，这看起来是用牛腱肉哦，它这个牛腩吃起来嫩又带一点 Q 劲，酱汁非常浓厚跟浓郁。他们的蔬菜吃起来都很新鲜，老板说他们是每日新鲜配送的。那个牛筋卤得很不错，略带嚼劲，又入味。好，那我来吃这个低脂酥肥鸡。它的酥肥鸡吃起来就是舒服。老板怕这个便当冷掉，他们这边还有加热的服务哦。那我来吃这个台式塔香三杯鸡。这个九层塔的香气超香的，来试试看这个猪血糕。米雪糕表层是有点软的，但是里面非常的 Q 弹，超好吃。那个蔬菜加热完之后，口感还是非常的脆，用橄榄油特别处理过的。再来吃这个剁椒麻香酥肥鸡。酥肥鸡用的香料吃起来像沙威玛的那种香气，有一点花椒搭配意式香料，这个很特别又很香。最好吃的要留到最后，吃这个香草沙茶猪肉。其实沙茶味没有到很浓，但是它的辣椒非常的香，也蛮辣的，很带劲。它还有搭配一点洋葱，吃起来非常鲜甜，辣中带甜。
来吃我们的鸭肘啦，香煎鲭鱼健康餐，它也是有附一个柠檬片，它这个鲭鱼处理也超厉害的，完全不会柴，超级鲜嫩的，它鲭鱼的油脂完美的锁在里面，用少许盐巴提味就超香的了。这家健康便当真的超赞的。对啊。那你知道为什么不常看到蜜蜂大便吗？为什么？因为它便秘。哦。傻意。好，那我们现在甜点已经准备好啦，咖啡也泡好了，先干一杯。那当初怎么会想要创业？因为我做咖啡也十几年，我跟公益团体合作的部分，那希望帮协助他们推广，所以我想说，那我自己出来开店好了，是为了公益而出来开店的。但是好像不止咖啡，连健康便当都超好吃的。生宝宝之后发现宝宝吃的东西可能就是要完全少油少盐健康，所以我所有的便当完全没有加任何味精的意大利进口的橄榄油去做简单的调味而已，让这个食物回到原点。而且蔬菜加热过之后还是超级脆的，这水润度保持得很好。因为我们在制作的过程中有加入不一样的制程，而且我们的蔬菜是每天从桃农或是北农新鲜运送过来的，当日新鲜直送。对，没错。我觉得最厉害的是鲑鱼跟鲭鱼，它的油脂完美锁住在里面，而且吃起来完全都不会柴。对，我们还有一个特别日式果香味噌松板猪，那个我也觉得它好吃的。名字很对，水果去腌制的，就是大概6到8小时之后煎卤的动作，淡淡的水果香气，但是完全不会违和。好，超赞。刚刚有提到说您做咖啡已经有十几年了，那怎么会想要叫做鱼酒咖啡？你讲快点，是鱼酒 ，You join。就是一起你加入的意思。其实我长期都有在辅导一个在山上的一个教养院，里面有一些身心障碍的孩子，教导他们，然后他们做出来的产品再贩售给我。我是希望说邀请大家可以加入这个公益的行列，就是 you join 的意思。I join， 对，I join。那这个咖啡还有什么特殊背景？我自己本身有烘豆师、杯测师、barista 的这几张证照，加起来10张。哇，厉害厉害！咖啡的部分就是我会特别的要求，是用庄园豆去做拼配的。虽然我平常没什么在喝咖啡，但是这个真的喝起来很顺口，而且完全不会苦涩。而且我比较特别要特别介绍这个，它叫做我不是提拉米苏，跟教养院的孩子一起制作的完美比例的一个咖啡蛋糕，虽然它长得很像提拉米苏，可是它不是。这三款甜点都是我们自己开发的，德国农庄的野莓茶去做的优格下去制作，你可以吃吃看，完全都是入口即化的口感，还是 boing boing。
然后是对不对？入口即化，酸甜的感觉交融在一起。对，它真的不是提拉米苏，我是用庄园的咖啡豆下去制作 espresso 之后去调配，满满的咖啡香气在嘴巴里。吃便当再配点点再配咖啡，完美，真是个好地方。对，好，那我们吃完啦，今天真的吃的超饱的。他们家真的是我吃过数一数二好吃的健康便当，真材实料，蔬菜和肉类都非常的新鲜。如果喜欢吃泰式的话，我真的主推他们的泰式打抛猪，柠檬的香气、酸辣度都非常适中。那我觉得他们还有一点非常棒，贩卖美食的同时，也用这些盈利来回馈社会，帮助需要帮助的人。那大家如果有路过，真的可以去试试看这一家隐藏在青年文旅里面的咖啡店。好，那今天的午餐吃爆便当分享影片就到这边啦，我们下部影片见，拜拜。